Hello， 大家好，这里是 R2， 我是 Marco， 欢迎来到 Marco 说球。今天让我们一起来聊一聊深圳佳兆业。据媒体爆料，深圳佳兆业前总经理李刚向记者阐述，佳兆业集团在足球投入三年半里面，前前后后竟然花了20亿元人民币左右，如此大的开销让球迷们感到非常的吃惊。如果说这20亿投入到中国青训，是否可以培养出许多像吴磊这样的球员？说实话，这样的假设是不复存在的，可能到了最后连吴磊这样水平的球员都没办法培养出来。那么深圳这20亿到底换来了什么？换来的是今年中超参赛的资格，是因为天津权健的退出，深圳佳兆业才获得了中超的资格。这样的投入和产出比来看，这个项目是非常亏钱的。那么深圳佳兆业为什么要投入如此大的钱和精力从事足球事业？很大程度上，深圳佳兆业在效仿和学习恒大模式。深圳作为中国的一线城市，这几年迟迟无法拥有中超球队，这一点都不符合一线城市的气质。人们往往都称北上广深是中国最好的四大城市，北京、上海以及广州都拥有自己的中超球队，唯独深圳迟迟无法拥有。佳兆业集团在深圳已经很多年了，它的很多业务和项目与深圳当地的民生有很大的关系。它的主要业务是房地产业务，房地产行业非常需要当地政府的扶持，所以佳兆业投资深圳足球更多是希望讨好深圳当地政府。他的这波操作基本上是效仿当年的恒大。单从足球方面来看，恒大集团基本上已经做到这么多年中国足球俱乐部所无法达到的高度。但恒大这几年的财政状况非常的糟糕，足球给他亏了不少钱。最近有媒体爆料，恒大已经打算计划重组资产，把这个问题抛给了政府，但恒大集团官方很快进行了辟谣。但大家都明白，无风不起浪，恒大集团的资金链肯定出了问题，实际上到底是多还是少，那就不得而知了。泡沫化的中国足坛，随着足协一系列政策的限制，渐渐的就变成理性化，但随之将会带来一系列的连锁反应。可能很多球迷只是看到了恒大集团被意外造谣，其实其他球队的资金状况不一定比恒大好到哪里去，只是没有被爆料出来而已。很多俱乐部为了中超保级和中超争冠花的钱是很多球迷所无法想象的。这些年来，鲁能、国安以及申花等豪强为了争夺中超冠军所花的钱是非常的巨大的，只是因为企业的性质等多方面的因素，他们没有像私营企业一样做得如此的公开。俱乐部更多的开销是在外援和外教团队的工资和奖金方面，往大了说，他们赚国人的钱然后消费给外国人，这样一来一回基本上是我们自己国家外汇的损失。往小了说，大投入换来的是惨淡的成绩，球迷们或唾骂，上级领导不开心等于好心办了坏事。所以接下来希望中国企业家不要盲目的投资足球，应该把它看成一个项目，而不是为了讨好某位上层领导。 OK， 这里是赛如 TV， 我是 Marco， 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请点个关注，或者在评论区留下你独到的见解。我们下期再见。